我叫瀑布，是昌鲁边界派出所一名辅警。今天是我来到这个子方舱医院的第六天，身体状况一直都很好。到现在为止，我已经两次核酸检测为阴性了。按照标准，今天做了核酸检测的结果还是为阴性的话，我就可以出院了。我们基本都是无症状或者轻症状患者，如果某些人出现了咳嗽、头疼等症状，也会进行对症治疗。我们的隔离生活并不是只能待在自己的床上休息，经过医护人员的允许，我们可以去散步、去聊天，但是一定要保持距离。我们还会进行饭后锻炼。虽然现在在隔离，可不能忘记了身体锻炼。我们一起隔离的还有我们港澳边境管理大队的联名辅警，让他们做个自我介绍吧。我叫吉巴，是港澳边境派出所的一名辅警，我们会承担起辅警的责任，守护好大家的。我叫央金，也是港澳边境派出所的辅警，我们会并肩作战，勇往直前。作为一名患者，还想提醒一下大家，在疫情期间一定要注意，非必要不外出，不要去人多密集处，勤洗手，多喝水，多休息，保持心情快乐。疫情终将会过去，未来仍可期待。加油！